在花莲除了公正包子店之外，那么旁边还有一家周家蒸饺，那么事实上比他开的时间还久，是老当地人哦，老花莲人最爱。不过由于公正包子的味道不错，加上地理位置比较显眼，所以排队人潮往往比周家蒸饺多。那么随着现在公正包子停业了，那么人气也自动被周家蒸饺给吸收。你们有想来吃这个就对了。对，你知道这家是什么吗？卖包子啊。他隔壁也是卖包子的。有两家啊！哦，谢谢。听到隔壁还是有包子店，以为扑空的路客从失望变成惊喜，赶紧冲进去。这家周家蒸饺就在花莲公正包子隔壁，随着竞争对手停业，隔壁的生意当然强强棍。差不多一倍吧。超过一倍哈。差不多一倍。差不多一倍这样子哦。忙到包饺子的手都没停过。提到花莲包子店，大家都会先想到超人气的公正包子，但其实周家蒸饺才是在地经营的第一家包子店。同样皮薄馅多，超 Q 弹，据在地人说，老花莲人偏爱这一味。而后期的公正包子因为味道也不错，加上转角效应，排队人潮当然多。两家生意好到都要开发票，但周家开的是电子发票，节省多时间。大概多久时间？这只要两秒，一到两秒就 OK 了。为了节省时间，周家采用电子发票公证包子，为了省人力则公告自取发票，但忙中有错，漏开发票也屡屡被罚。不知道因为只有这家有开始出关系啊，反正他们两家一样嘛。就吃别家看看，就去他们这个周家的一样，周家的吃看看。漏开发票遭停业14天，人潮流向敌手阵营。不过对真的想吃包子的游客来说，好吃就好。记者综合报道。